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Widen 实验室。今天这期视频给大家带来一些好玩的关于蟑螂的科普，包括如何区分蟑螂是公的还是母的，以及一些关于蟑螂的硬核知识。最后介绍一些我养的不同品种的蟑螂。首先登场的当然是最最最最有名的美洲大蠊，一般我们称它们叫做南方大蟑螂。大家可别学我这么放在手上玩耍，这东西行动敏捷，而且会飞，一不小心逃走了，然后可能在接下来的几个月里，你的家里会出现成百上千它的后代。好，现在我手上拿着两只南方大蟑螂，大家猜猜看，哪只是公的，哪只是母的？这样一对比，可能很容易看出来，左边这只肚子比较狭长，右边的比较粗短。在昆虫界，一般公的比较瘦小，母的比较强壮，所以很明显，左边这只是公的，右边这只是母的。但如果只有一只蟑螂呢？没有对比，怎么区分公母呢？我们仔细看这只公蟑螂的尾部，它有四根尾须，外边两根比较长，中间两根比较短。再看母蟑螂，只有两根尾须。我们把蟑螂翻过来看背面，公蟑螂的尾部有一层透明的薄片，母蟑螂则没有。认准这两点，就能很容易区分蟑螂的公母了。说完了南方大蟑螂，我们再来看看北方小蟑螂，它的学名叫德国小蠊，就是这个家伙，敏捷程度一点都不亚于它的大哥南方大蟑螂。德国小蠊的特点是背部有两道黑色的花纹。这家伙虽然叫北方小蟑螂，但它在南方一样泛滥成灾，而且它比美洲大蠊更抗冻，生命力更强，更加难消灭。对比一下南方大蟑螂和北方小蟑螂的大小差距，德国小蠊的体长一般是美洲大蠊的一半左右。接下来我们再来看看几种蟑螂，这两只是杜比亚蟑螂，左边这只比较肥的没有翅膀的是母的，右边这只长翅膀的是公的，中间这只是杜比亚蟑螂幼体。下面这几只是樱桃蟑螂，身为蟑螂的它们居然不能爬光滑的侧壁，因为这个特点它们很难越狱，而且容易饲养，被广泛用作活体饲料，养爬虫的小朋友应该对它们很熟悉。最后来看几只大家伙，它们叫马达加斯加发声蟑螂，是一种会像知了一样叫的蟑螂。右边这只背部有凸起棱角的是公蟑螂，左边背部比较平滑的是母蟑螂。这两只还没有成体，等它们长成成体，它们的个头会更大，公的还会通过腹部的气孔发出叫声。等长大以后，我会单独做一期视频给大家看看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。如果你觉得这个视频很下饭，那么给我点个赞应该不过分吧。